刘国梁看错人了。梁靖昆丑闻发酵至今无回应，樊振东被无端牵连。在昨日关于梁靖昆的丑闻在网上发酵，并且至今没有出来回应。还有网友发现樊振东也无端被牵连，这也让网友认为刘国梁这次看错了人。那么梁靖昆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目前国乒一系列的赛事已经结束，虽然在八月份还有一场比赛，不过主力队员全都不会参加，是新兴小将用来提升实力和积分的平台。但也就在昨日，网上有人曝光了梁靖昆的负面消息，小编也看见了这个消息，还看见了很多关于爆料国乒小将梁靖昆的截图以及照片。从爆料信息中和曝光出的照片中可以发现，网友爆梁靖昆疑似和一位姓奚的女士已经结婚，并且有孩子。有网友找到了这位女士的某平台账号，发现的确带有两个孩子。这一消息引起了网上大范围的讨论，并且上了热搜。而这件事还没有结束，还有人发现了辛女士在网上发布的一些言论都是与孩子相关，更是暴露了自己产后抑郁的痛苦，让网友质疑梁靖昆疑似在婚内期间对妻子不作为，甚至有人质疑梁靖昆是否在婚内与其他女人有联系。而部分网友更是印证了大家的猜想，挖出了梁靖昆在疑似婚内期间和女乒队员联系的一系列证据，比如在平台评论区中有亲密的称呼。网友更是曝光了辛女士找这位女队员的聊天记录，而这位女乒队员并没有回复辛女士的聊天，更加坐实了梁靖昆已经结婚但婚内背叛的事情。这并不是最关键的，梁靖昆的这个负面消息更是在后期牵扯到了樊振东。有人发现了一张关于记录国乒运动员训练和比赛的照片，上面指出了樊振东因为训练时长很久，汗水将衣服打湿，而梁靖昆早早就结束了训练。而梁靖昆的说法是樊振东比我用心，我比他能玩，训练结束后就不怎么想球了，更在后面直言通知参加亚青赛时感觉挺兴奋想打好，但一点不紧张，毕竟有樊振东嘛。现在这些言论曝光，樊振东也被推上了风口浪尖，却确实是被梁靖昆连累的，也从侧面反映出樊振东平时训练和比赛的刻苦程度。也正是因为这样，球迷们更是十分愤怒，觉得刘国梁看错了人，让刘国梁严惩。也有一部分的网友发现了这位辛女士并非素人，而是一位演员，也曾在《锦衣之下》中有角色。有人发现她的颜值很高，气质更是出彩。经过对比之后，球迷们更是愤怒梁靖昆的不作为态度。而经过一晚上的舆论发酵之后，梁靖昆至今没有出来回应此事的真假，而是任由舆论发酵。而被牵扯其中的女乒队员更是没有出来回应，让球迷们更加愤怒。在体育圈中，运动员需要靠成绩说话，在国乒圈子中，例如马龙、许昕都是结婚有孩子的，但他们平时的生活都十分低调，出色的成绩加上低调的生活也起到了很好的正能量引导作用。但体育圈中部分运动员们的私生活着实值得大家细品。在前段时间曝光的王冰冰、徐嘉余以及现在的梁靖昆，他们都没能做到很好的表率作用，任由舆论发酵不解释，这不仅是对自己不负责，更是对自己职业生涯的不负责。这样一看，刘国梁确实看错了人。而目前梁靖昆、辛女士以及国乒等人都没有出来回应这件事的真假，大家也都在等待一个说法。如果梁靖昆这件事情已经坐实，那刘国梁就应该严惩梁靖昆，切勿搅浑了国乒的氛围，让运动员们用成绩说话，而不是凭借这些丑闻出名。那么大家认为梁靖昆这件事情是否是真的？大家又该怎样看待这件事呢？欢迎在评论区中说出你们的想法并热烈讨论。我是体育圈瓜总，关注我并点赞本条视频最新内容，就能解锁更多体育新资讯和名人动态。我们下期再见。